109年全民运动会即将在这个星期六在花莲登场，而全民运动会的开幕典礼表演团体13号开始是在花莲县立体育馆紧锣密鼓的展开最后的彩排，而县长徐祯蔚也特别前往了包括化仁、国中等地方来欣赏这些团队的演出，欣赏台艺大舞蹈系街舞委员会以及国标舞委员会的排练，也为他们加油打气，期盼能够在全民运的开幕典礼当中完美的演出。109年全民运即将在花莲登场，为期6天的运动赛事开幕典礼将于17日下午4点半在花莲县立体育馆盛大举行，而开幕当天将会以呈现花莲在地特色的表演揭开序幕。担任这次全民运活动部表演组组长，同时也是花莲国中校长的梁仲志表示，从去年就陆续规划将近800人参与演出，开幕会有7段表演，闭幕也将有2段精彩的舞蹈呈现。这里面包括在序幕表演的街舞委员会带来花莲的街舞特色，以及我们邀请非常知名的9天古镇配合我们台艺大的舞蹈，也在我们的序幕表演里面进行演出。那开幕表演里面邀请到了我们的学校团体，以及我们的社区妈妈，还有我们的台艺大，以及我们的溜冰直排轮委员会的孩子，也都在我们的开幕表演节目里面进行节目的呈现，以及在我们的闭幕的时候准备了2个节目，是由花工的圆舞队以及我们台艺大的特色现代舞作品大地来做一个精彩的结尾。而日前台艺大花莲体育会街舞国标舞委员会也在花莲县化仁国中紧锣密鼓彩排，县长徐祯蔚特地前往现场加油打气，并肯定与年轻人一起参与表演的妇女姐妹。我今天看到好我们的妈妈姐姐们，好还有我们台艺大的孩子，刚来预备一下的时候，我就跟院长说，我的妈妈姐姐要跟我们台艺大的孩子一样的 tempo 吗？那大概有1-4了吧，非常的快的节奏，我们妈妈姐姐能够这样持续可以跟得上。哇，看到我真的太感动了，我真的太感动，我太感动。另外，像是9天民俗记忆团、树林香水园国小、花莲县250位国中小学生的天籁排笛，以及闭幕的花工圆舞队等，都将在开闭幕带来精彩表演，期盼让外县市参与者享受最花莲、最在地、热情活力的感官飨宴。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